英雄唔需要世人记得，但系至少要认得啦。啲人以为我系变形合衣，成日燥底，净系识发癫。你哋全部人都系垃圾，我系唔会放过你嘅。我系由几时开始变成咁噶？落雨嗰阵发嬲嘅话，身上面就会自动生刀片出嚟。又有人话我似 Iron Man， 有钱自恋，专沟靓女。落雨都放烟花嘅，好靓啊！我系唔系好型，搞到你个心卜卜跳咧？我真系好中意你啊！最离谱系，竟然话我似美国队长，又废又无聊。救命啊！好黑啊！死啊！好惊啊！对我嚟讲，你系最重要嘅宝物。我好惊自己会伤害到世道，我已经唔再需要你，你走啊！次次都俾人认错，坚嚟嬲啊！你仲未嬲完啊？真心想知道我嘅真正身份嘅。星期日在 TVB 韩剧台《迷情广都男》，认清楚我了。